每次经过都发现很多人在排队。今天终于轮到我来试试，于是我点了牛肉面、牛杂面、羊肉面。我个人觉得它的肉品都非常软嫩。汤头的部分，由于我们家都吃党姜，所以我们只偏爱牛肉面的汤头。老板表示，大部分的产品都会在晚上6点前卖完。6点多一定会没有羊肉，所以如果你想试林家牛肉面，请趁早哦。林家牛肉面，胖啦！